今日帶大家實地看華化天位，建面約85平方米，3房2衛，入戶自帶獨立玄關，儲物收納一步到位，超大 LDK 一體化大通廳，光視野絕佳，全屋品牌精裝，標配中央空調，臨近學校與十字門體育公園，落直達大型華發商都商圈，小區配無邊泳池，高端全齡會所，自住陪鬥，投資出租都很合適。2間次臥寬敞開闊，十字門 CBD 收官住宅，稀缺房源，錯過真的不再擁有。雙衛乾濕分離，早晚洗漱不用擠。多功能小房間，可做書房或是兒童房。主臥套房搭配270度主角觀景飄窗，推開窗就能俯